大家好，我是清华大学校史馆的志愿讲解员孙硕，欢迎回到这里，听我继续给您讲学风的故事。提到清教在啊，恐怕这是一个很多清华青年教师难以忘却的回忆。而提到这场比赛，就不得不提清教在教练界的一位泰斗级人物，清华大学的薛克宗教授。薛克宗教授今年已经80岁了，而他执掌清教在教练的位置也已有20多年的历史。薛老师本身讲课讲得就非常好，听过他的课的很多同学回忆说，薛老师上课非常生动，而他面对教学的态度呢，也是一以贯之的认真。他每次上课之前都会反复地修改他的教案，而他的很多同学都说啊，薛老师跟他们讲过，说其实这么多年以来，我不拿教案上课也没有问题，但是每次上课之前啊，我总是睡不着觉，一定要啊把那教案里的有一些内容仔细的想一想，再修修，再改改，改到我觉得更好了，我才能睡觉。而提到这清教在的教练啊，薛老师更是非常的尽职尽责。每次在教练会上，薛老师往往都是第一个来，最后一个走。无论刮风下雨，甚至是他生病，他也坚持守在清教在教练的第一线。有一次薛老师因病住院，在他出院的时候，他拎好了行李，第一件事不是回家，而是来到了清教在的备课室上。由此可见，薛老师的清教在是多么的重视。1997年的时候，薛老师有一位学生是当时街舞一班的冯鹏。冯鹏在当时上理论力学的课程，而薛老师是他的授课教师。薛老师要求他的每一个同学在写作业的时候，都在作业纸的背面写下他对作业的感受。而冯鹏就在薛克宗老师的指导之下，把中间的一个感受经过了修改，发表了他本科生阶段的第一篇学术论文。而10年之后呢，冯鹏也成为了一名青年教师，而他也要担起那一年清教在的大梁。这个时候呢，薛克宗老师成为了他的教练。于是薛克宗老师和冯鹏老师就在这个过程中反复的推敲、咀嚼、琢磨和斟酌，让这个清教在的备课教案一遍一遍的提高。薛老师就这样手把手的教冯老师，从一名教学新手变成了一名教学熟手。而冯老师呢，也在当年的北京市清教在斩获了理工组的第一名。又一个10年过去了，冯鹏老师也成为了清教在教练团队中的一员，而薛克宗老师仍然是教练组的一员，而那时他已年近80。在2017年呢，薛克宗和冯鹏老师共同指导土木系的李威老师斩获了北京市清教在的第一名，而李威老师又在第二年的全国赛中斩获了全国工科组的第一名。在这里想给大家分享一下薛克宗老师近10年的教学笔记。这上面密密麻麻记的都是这10年期间他对教育教学的各种感悟和看法。最让我感动的是这样一句，他在这里写道，三位一体的根本是育人，这也是每一位清华老师努力为学生做到的一片天地。我想有一句歌词说得非常好啊，叫长大了之后我就成了你。其实在这个故事里，我们看到冯鹏老师从一位年轻的老师变成了一位清教在的教练，而我们清华的严格教育的理念，以及就像这句的三位一体的根本是育人的对学生春风化雨的态度，也就在这手把手的教学之中，一代又一代的传承与继承了下去。